我们今天从阿萨希卡瓦这个城市出发的时候，遇到这样子的一个天气，各位朋友们，等一下呢，我要第一次挑战大雪中开车到另外一个城市。昨天晚上一直开始下雪，然后呢，一整个晚上下雪。 然后早上起床的时候，我们的车子哦，在停车场上面有这么多的雪哦。然后我用一个刮子，然后这样子刮，然后一出发的时候，天哪，越来越多。那这个时刻一定要拍一下，分享给大家。好冷了，我先进去里面 7 里面看看。外面超冷的，是第一次在大雪里开车吗？对，第一次。 你也是第一次哦，你土耳其人。对，第一次啊。很多人问我说土耳其下雪吗？有，但是你的家乡比较没有那么多嘛。比较少。对，好刺激哦！我们要从这边到小樽是170公里嘛，2个小时又20分钟。正常的话，你猜我们多久会开到？应该会变比较慢。差不多5个小时。没关系，慢慢开，因为现在才早上10点多嘛。我们现在他们的 7 买东西。 说真的，我会觉得蛮紧张。虽然我是土耳其人，土耳其也会下雪，但是呢，我第一次在下雪当中开车。现在我们上面去，而且是日本的方向跟我们国外跟台湾不一样，这个方向盘在这边。左驾。对，左驾。我现在慢慢上去。往左边嘛。老婆是我的 co-pilot， 她告诉我，但是这种路啊，真的千万不要超过50公里哦。 速度我现在40，非常的慢。然后呢，外面雪很大，很可怕。我完全看不到前面的路哦。完全看不到，看得到一点点树根而已。我们刚刚从旭川的饭店出发了，然后今天早上一起来看，哇，太阳很大，但是-5度，然后外面开始飘大雪。 然后地上全部都是雪，其实我们可以放那个嘛。昨天晚上我们出去吃那个居酒屋，地上好像感觉应该是清过了啦，所以中间主要道路没有雪。那今天早上出来都整个路上全部都是雪。那我们现在要出发去那个非常著名的小樽，车程大概是 Google 上面是2个小时又20分钟嘛，170公里。但我看目前的状况就是不确定我们有没有办法准时到达，你觉得呢？不一定哦。 不一定哦，因为现在呢，刚刚有一点点雪，有一点点停了，现在又开始了哦。你看一下外面，哇，真的是很多哎。现在我们上这一段算是高速公路嘛 ，ETC 嘛，因为刚刚有那边有那个匝道入口，然后我们找到这个往山坡的路了。然后我刚刚看到他们终于在清那个雪的那个车子又出动了，你看到吗？因为现在雪越来越深了。 怎么办？好紧张哎！对啊，开始我们的玻璃开始结冰的样子哦，你看哦。我要打开这个好了。可以喷那个吗？那个喷的话也没有用啊，等一下我要打开这个温度好了。对。加热。这样比较清楚吧？对，清楚。对不对？正常的话呢，应该是2个小时，但是今天很有可能是5个小时。 所以我要慢慢的开，现在我的速度也是差不多50、55。哎，我觉得你可以follow前面那台车。对，我要这样子做。对，不要这样，比较他帮你开路。有些日本人他们习惯，他们开得快，但是我不习惯，所以我不可能是跟着他开嘛。所以我要慢慢的做比较好。因为每一个人的车的每一台车的状况不一样，我们的车子是很小的一台车子，也不是一个4轮传动。 大概开了1个多小时，本来想说，哎，感觉风雪的状况稍微好一点，结果现在又开始了，路上又全部都是雪，然后又开始下了，好紧张哦。然后刚刚有一台那个大的卡车这样开过去，哇，后面都是那个喷起来，那是喷灰尘吗？它是喷什么雪尘吗？对啊，所以不能靠他们太近。我现在非常注意在看我的路，因为呢，现在的这个距离哦。 应该差不多50公尺左右，50公尺外面的我看不到。然后呢，整个
路的中间的那些有没有一些怎么讲啊？一条线嘛都不见哦。所以我现在完全是靠自己的灵感来看看，大概会了解一下。不要太靠左边，因为左边都是雪。但不要靠它右边，因为右边有一些其他的车子要来。哦，你看到没有？左边太靠近都不行。那你看，卡车要去，你看卡车经过我们哦，你看到？我的妈呀！你看到？看到没有？好危险！你看哦，看到没有？完全看不到路哎！天哪！这种卡车哦，一出来之后呢，天哪，我完全看不到前面的2公尺哦，所以我要离他们远一点。我们开了一段路之后呢，终于呢，现在路面啊不再是那个厚的雪，它路是比较干净的，应该是刚刚有那个车子，就是他们其实应该是很有系统化，就是会固定出来清路，所以现在这段路是清楚的，不像刚刚那，刚刚我超紧张的，害我一直吃糖果，雪糖下。刚刚呢开车的时候，我看不到前面的20公尺，不过现在呢，轻松多了。还是慢慢开，我现在的速度是差不多60到70左右，不会开很快，因为一开快的时候基本上是你可以开，但是问题来了，刹车才是麻烦，一刹车的时候就没有办法控制车子，所以最好就不要开车，最好不要开太快了。有一些日本的车子开比较快，但是我不敢，我慢慢开，享受一下这个过程，因为在台湾也没有办法享受这样子的一个天气。所以呢，对我来说也是一个享受方式。刚刚我们从一片那个雾茫茫的地方出来的时候，突然看到旁边有一台车子，咻往我们前面开过去的时候，我本来很兴奋，跟我老公说，赶快跟着他就对，因为前面路看不清楚，就跟着人家车子比较安全嘛。结果没想到不到3秒，我们就看不到他的车尾灯，他咻我就不见了。不能啦，你不要太靠近前面的车子啊。你前面的车子如果是不小心刹车之类的，前面的车子发生的状况，我怎么可以停呢？不是啦，可是他的超快的哎。我知道啊，因为他的车子是4轮传动啊。我跟你讲，现在看我们影片的人都知道了，你不会开车，绝对不会开车，很明显吧，对不对，各位朋友们？为什么我要会开车啊？老公他开车就好啦，无聊。终于看到晴天了，我刚刚的状况是超级无敌紧张的，就是很向下手，好紧张。我想说，天哪，坐在这个雪地人到底怎么样应付每年的这个暴风雪？好紧张。我刚吃很多糖果，不过还好现在没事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前进的地方啊，刚刚老公讲的三坡的旁边的城市就是小樽，好吗？日文应该叫做 Otaru 嘛。做的我是 Otaru。对啊，很漂亮。我们等一下这边住2个晚上，期待应该，我觉得应该等一下沿路再是这样走，应该可以平安抵达，没问题。好了，你顺便帮我做一个 ending 好了，我们已经过关了，这个过程差不多了。我觉得你们真的推荐吗？就是像刚刚老公说的嘛，就是要速度比较慢，然后小心行驶，基本上没有太大问题啊。如果有一些比较大的暴风雪，基本上他们也会封闭那个道路，因为我们要来的前一天，他们北海道就有部分道路封闭，所以他如果没有封闭，基本上应该问题不大。而且你看旁边这些车都咻的这样开，应该就没问题啦，单救火嘛，单救火。好了，记得按赞订阅，而且点不到我的频道。没关系，我的频道我在开车哦。好，那我代替老公跟大家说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哦。然后有机会你们可以来北海道玩哦，冬天的时候体验一下雪地里开车的感觉。拜拜，下期见。